今天这台雷克萨斯460车主反映的故障现象呢是，启动的时候发动机有异响声音比较大，来看一下什么情况。像这台发动机的话，公里数不大不小的，30万公里不到一点点。我们先来检查一下它这个发动机异响的原因。经过我们检查，这个异响的原因，冷启动的时候有一个哒哒哒的声音呢，来源于左边这个进气链轮，还有一个哒哒哒哒哒的声音呢，主要是来源于这个气门顶筒。据车主介绍的话，这个发动机还伴随着烧机油，刚保养完不久。来看一下，这个机油的话，能看得出来还非常的干净。但是刻度的话，很明显是已经不够了，最下限。和车主沟通以后呢，车主决定还是把发动机落下来，更换一下进气链轮，还有气门顶筒，烧机油更换一下气门油封。但是车主一想，都拆到这个地步了，还不如将就一并把缸盖抬了，把活塞环一并更换了，彻底解决一下这个问题，做一个三保。现在我们就先把发动机落下来，把发动机异响、烧机油还有老化件一并处理了。因为车主还是比较喜欢这台车，这个车开起来平顺性、稳定性还有舒适性都还是很不错，车主还是想好好的打点一下继续使用。像这台发动机内部拆开的话是非常的漂亮的，干干净净，像这些轴的话基本上一点磨损都没有，快30万公里了。但是机械部分没有磨损，并不代表这个发动机就不会有问题。就像这些橡胶件，毕竟公里数上去了，然后年限也比较大了，像这些橡胶件的话，跟密封件都是老化比较严重，像气门油封啊，一些橡胶件它也是会老化的。Be my star tracker, come on, and meet me in the space tonight. Jump on this rocket, oh yeah, and let me take you out of sight. All around you. 现在这台 V8 发动机呢，整体已经拆解开来了，可以看得出来内部还是保养的非常好。然后像这些轴还有大小瓦磨损是非常小的，基本上没有多少磨损。来看一下，这些轴、这些大瓦基本上没有什么磨损，非常的漂亮。当然了，这个异响的原因，一个原因呢就是来自于这个气门顶筒时间长了以后老化泄压，还有一个异响的原因呢就是这个进气链轮启动的时候，发出的异响。还有像早期一些丰田系列的发动机，这个气门烧机油呢只是其一。像这个气门油封的话，它是橡胶件，橡胶硬化以后呢，这个孔明显大了很多。这个气门在里面和油封配合来回做活塞运动，将近30万公里，走了几十亿次都不知道，所以磨损老化是在所难免的。还有一个很重要的原因就是这个活塞环被积碳卡死。像这个早期的日系车，它这个活塞环也不是分体波浪环，时间长了以后也是会被积碳卡死，导致刮油不畅烧机油。看到没有，这个活塞上这些积碳的话都是烧机油残留的。接下来我们就把拆下来这些所有的零部件干干净净的清洗一遍，然后把这些密封件啊、易损件、老化的东西更换一下，标准的组装起来，传到下一代的话，一定是没有问题的。现在我们就来测量一下它内部的一些磨损间隙、轴的间隙，除了易损件啊、密封件以外，看一下还有一些什么东西是需要搞的。这几根凸轮轴的话，就是非常的干净漂亮，所有的磨损面也好，
瓦面也好，都是非常的干净漂亮，没有任何磨损。像这个进排气门的话，接触面也是没有过度的磨损，并且没有腐蚀、坑洼的现象。像这种气门的话，就是把表面重新研磨一下，继续使用，一点问题都没有了。像这个大小瓦，涂层的话都是清晰可见，基本上没有任何的磨损，涂层都全部完好。这个起轴也是表面非常光滑。像这些轴径间隙的话，就是毋庸置疑。是一点问题都没有的，全部原装的。如果像这些瓦盖是要更换的话，它起轴上面都是有代码的，你根据这个代码匹配合适的瓦就可以。还有像这个连杆上，它也是有相应的代码。如果我们需要更换瓦的话，就参照维修手册，根据起轴上的代码，参照连杆上的代码匹配相应的瓦。它匹配瓦片的方法呢，就是根据起轴和连杆上的代码两个相加，然后匹配合适的瓦片。像这8个活塞的话，尺寸也是非常的标准，没有超出偏差值。活塞上面这些抗磨涂层呢，基本上还在比较完好，没有太大磨损。所以这些活塞连杆都是可以重复使用，不需要更换，因为它都是在标准范围内。现在我们就来测量一下活塞环和钢径。这个1环40个丝，这个2环20加25 55都非常轻松。这个3环40个丝，1环40，2环55， 3环40。我们再来测量一下这个新的活塞环间隙。现在这个新的活塞环1环35个丝，这个2环50个丝，勉勉强强。这个3环的话是20，35。现在我们参照原厂要求的数值比一下，1环的话是23到33，很明显新旧的超标了。2环的话是40到50，新环勉勉强强。3环是10到40，油环的话还可以。它最大单隙40、55、40。他说如果超过于这个最大值就更换活塞环，如果新环仍大于这个，则更换气缸体总成。很显然，现在3个新的活塞环装进去都超过标准值，并且接近于最大值。气缸体的话是不需要更换，但是证明我们这个缸壁的话是要重新相谈一下的。像这些链条链板的话，塑料的也是属于易损件，都有一定的磨损。像这个的话也值不了几个钱，易损件的话拆下来都是重新更换新的。所以像我们平时修发动机的话，并不是一味的拆开所有东西目所能及全部更换。我们还是用数据用标准说话。像全部更换的话，它不一定就比你原车的好，但是它一定贵。我们用标准用数据搞出来的东西呢，可能它不仅能把你的成本降下来，然后标准组装好以后呢，它还能更加的接近完美。所以像我们平时修发动机，还是应该严格的按照厂家的标准流程、标准数据来搞。像这样搞出来的发动机，在解决问题的同时，还能降低维修成本。经过我们一顿猛如虎的操作，现在这些发动机的所有零部件呢，都清洗准备干净了。像这些泄压的气门顶筒也全部更新了。像这2个进气链呢，也是更换2个原厂的。像链条、链板这些所有的易损件，包括所有的油封、胶垫、所有的密封件，也都进行了一个更新。这些磨损了的钢套也是全部重新相弹了。现在我们再测量一下弹过钢以后的这个活塞环间隙。现在这个是1环，1环的话25个丝刚刚好，1环的话25个丝，刚好在它这个标准范围内，属于很标准。这个2环的话40个丝稍微松了一点点，可能在个4023左右。2环的话4023左右，也是属于很标准的。弹了钢以后，这个数据的话，针对于之前就好了太多了。好，这次的话就到这里，下次的话我们就直接开始组装。